我要拖着这个房车去挑战哈拉湖啊！这个越野房车，我们出来这一趟到了阿拉善，整个的流程感觉还挺顺利，所以说我们挑战一下进哈拉湖有没有问题。如果说这2台房车进哈拉湖进出都没问题的话，那我觉得才是一个真正适合越野人玩的一个越野房车。我现在在哈拉湖，早上起来竟然下雪了，你看这个房车上面都有雪。昨天晚上是雨加雪，但还好下的不大啊，所以说我们今天早上起来想看团队风，那是真的看不到了啊，只看得到一点点。So you can't hurt me like you did before. No. 还好到天津县修的这一条柏油路，要没有这一条柏油路的话，我估计我们就被困在里面出不去了。但是这个柏油路现在路上全是雪，我们得开慢一点，上坡还是有挑战的。仰望 U8 现在是终于看到这个内饰的实车啊！之前我来车展看很多次，然后最早第一批下订单的应该是10月份开始已经交车了。仰望 U8 我们知道了它最牛的啊，就是4个独立电机、坦克吊轴，然后就是整车的这个密封性做的比较好，可以在水里面浮起来的这样一个应急模式。那内饰我是第一次看，今天带你看一下仰望 U8 的内饰。终于坐上了仰望 U8 的这样一个驾驶舱啊，第一次。首先就是看到这个内饰啊，我没想到它的这个内饰做的这么的精致啊，就是目前越野车里面，包括我们刚刚从猛士那边过来，我觉得这个内饰这个配色，包括它的这样一个全部的这个真皮啊，还是纳帕皮，你看这个手机充电里面都是用的皮啊。刚刚跟销售简单聊了一下，像这一种是绝对的实木的啊，绝对的实木的。其实我觉得作为一个越野车，我们对内饰要求并不是特别大，但是我看到的这个里面有2个特别不一样的地方啊。第一个，你看它这个屏，它是一个曲面屏啊，所有的汽车上的屏我们都是一个平面的嘛，是吧？这是一个曲面的。然后第二个最大的区别就是，你看它所有的这一个中控上面全部中文，你看这个上面模式就是我们中文的模式，这边越野模式就是越野的，包括你看这个复位设定啊，然后我们这个所有的这个上面全部是中文的，包括它的按键上面啊，除了图标以外，其他全部中文，包括这个启动停止全部用的中文。这个之前我拍那个猛士的时候，被大家吐槽最多的就是一个国产车，既然是这个国货之光，为什么要用这个英文？我还发现另外一个设计比较特别的啊，你看它的这个遮阳帘，它是有2个，看到没有？有2个起什么作用呢？其中一个就可以这样打开，挡这一边的太阳啊。F-Go 的话，我们设计是有前面一个，后面一个，但是它这一个是把2个集成到了一起啊，有2个遮阳帘。然后全车一共是5个大屏，一个仪表台，一个中控屏，副驾1个屏，后排座椅上面还有2个屏，再加上后视镜也是一个流媒体的后视镜。我们再来看一下后排啊，哇塞，这个后排啊，这个可以调节的按钮，看一下有这么多。然后我一躺上来就开始按摩了，这后面有一个按摩的东西啊。然后后排的话是有2个大屏。再看一台 F-Go G 啊，河北的一个车友，昨天晚上开到刘师傅店里来，要我帮他做一点小的升级改造啊。跟大家为什么要讲这个车呢？这个大哥昨天来的时候说的很好笑啊，他说本来是跟另外一个朋友，他自己开了一台奔驰，另外一个朋友开了一个奥迪，2人就是路过武汉准备转一圈啊，在这边做一个旅游。后来突然想到武汉，立马又把奔驰车开回去了，把 F-Go 开出来了啊。然后他朋友还跟我开玩笑说，我一看他把这个 F-Go 开出来，就知道他要去找你。顺便跟大家提醒一下，刘师傅的店在地图上就在黄鹤楼的边上，很近很近啊，直线距离不到1公里。我对面就是黄鹤楼的停车场。然后我记得前一段时间也是有车友跟我聊天说，我前一段时间才到过你们武汉，我才去黄鹤楼看到的。我说你来黄鹤楼不来我店里，黄鹤楼到我店里真的就很近很近啊！也热烈欢迎全国各地的这个车友到黄鹤楼来旅游的话，可以到刘师傅店里来转一转。前面这里有一个线宽，但是我感觉啊，你看这个房车，它的宽度和我山海炮的差不多。我感觉我山海炮只要能够过得去，再看后视镜的话，房车应该是可以过得去的。来挑战一下，只要我前面能过，我觉得后面就能过，还可以。
现在国产车的这个语音智能控制系统做了已经相当的智能化了啊！第一次真正的开高山跑长途啊，我彻底试了一下它这个语音控制功能。小魏同学，我在呢。开车太困了，给我讲个笑话。快找个地方休息一下吧。他不讲笑话，要休息啊。小魏同学，请讲。给我讲个笑话。当我把一张中了500万的彩票递给彩票中心工作人员时，大家立即投来羡慕的目光。我又拿出了第2张，还是500万，大家急呆了。我又拿出第3张时，空气都窒息了。当我正准备拿出第4张时，女友把我踹醒了，不满地说：“睡觉也不老实，把书撕得一片一片的，居然还笑得那么大声。”虽然不好笑啊，但是这个确实很智能的。我说开车太困了，给我讲个笑话，他就提示我要休息，然后我直接让他讲笑话了，他就会讲一个小笑话。小魏同学，请讲。空调温度调高2度。主驾驶空调已为你调高2度。哎，这个可以啊。小魏同学，来啦。打开天窗。当前车速过快，请确认是否打开。确认。正在打开天窗。全日禁止通行。10月12号，武汉市公安局交通管理局发布了一则关于进一步优化载货汽车通行管理的一个办法啊。很多皮卡的车主就问我是不是武汉市现在皮卡不让走了啊？不是这样的啊，它上面说的是载货汽车。你看我们现在所有的皮卡啊，不管是这个15年这一种手续，还是30年的这种手续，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行车证，它上面写的是什么类型的货车。像我们这个上海炮啊，它是15年的手续，你看我们的这个行车证上面写的是什么？轻型多用途货车。像我们店里这种老款的这个坦途，还有最新款的猛禽，包括了刚刚提的这个大道，全部都是轻型多用途货车。像店里的这一种啊，就是 F150，它有这个30年的手续，它的行车证上面你看上面写的就是轻型非载货专项作业车。所以说湖北省的、武汉市的所有的皮卡车主，你们可以看一下自己行车证，行车证上面只要不是载货汽车，那你就正常可以走啊。除了长江隧道和长江公交隧道，目前是不能走的，其他所有的地方和小车是一样的。长江大桥和江汉一桥都是和小车一样分单双号行驶。这2天尽是碰到一些奇葩故障的。后面兄弟的同事说冰箱里面的肉忘记取掉了，烂了，那个血水直接流到地毯上面，很大的一个腥味儿，我们只能跟他把地毯全部拆了。然后今天又碰到一个车友，他说他的手机掉车上竟然找不到了，要我们来帮他找手机。好，你现在打他电话，现在哪里响？哦，这个它连了蓝牙，我们把这个先导到静音啊，在后面，听到没？在后面后备箱吧。哎，好了，在后备箱，听到没有？真没有，这也没有，这也没有。耶，找到了啊，在这里。这也是一台来自外地的 F 山东的。这个大哥从山东开车到我这边来，在武汉住了2天，我也只见了一面，因为他来的时候我还没有回武汉。回武汉之后，我又参加了一个培训，基本上不在店里。就那天中午在施工的过程中跟大哥见了一面，简单聊了2句，然后在这边做了好多的东西啊，叶子板加强啊，轮圈加强啊。然后改了一些车台呀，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啊，也是很抱歉，就连喝茶的机会都没有。接下来这段时间呢，刘师傅尽量会待在店里，然后特别是外地的 F 车友要来的话，提前跟我约啊，我尽量能够跟大家在一起见面聊聊天啊。其实改车是次要的啊，大家在一起交流，我觉得这个才是最主要的。
400现在没电了，我们先充个电。哟，这是油箱，充电在这边。啊，这个是充电的。请你。现在是5%，时间是10点06分。我们把它充满，看要多长时间，看跟那个坦克500是不是一样的啊？好，满了，100%了，总共花了44分钟啊。